中国共产党走过百年奋斗历程，有着9500多万名党员，在一个14亿人口大国长期执政，面临的执政环境错综复杂，四大考验、四种危险长期存在。党的18大以来，我们党发扬自我革命精神，全面从严治党的政治引领和政治保障作用充分发挥，管党治党宽松软状况得到根本扭转，反腐败斗争取得压倒性胜利并全面巩固。越是取得成绩，越要保持冷静清醒。习近平总书记反复强调，要居安思危，告诫全党，全面从严治党永远在路上，反腐败斗争永远在路上。腐蚀和反腐蚀斗争长期存在，稍有松懈就可能前功尽弃。反腐败没有选择，必须知难而进。从党的19大以来查处的中管干部案件看，不少人在党的18大乃至19大之后仍然不收敛不收手，充分说明了反腐败斗争的长期性和艰巨性。党员领导干部如果没有树立起坚定的理想信念，就容易在复杂环境中迷失方向，在面对形形色色的诱惑和围猎中败下阵来，铸成大错。我自己反思，理想信念是不能动摇的，初心不能忘记，要警钟长鸣的，这是我学的教训。周江勇，党的18大之后，曾在浙江省舟山市、温州市、杭州市多地担任一把手。2021年8月，在浙江省委常委、杭州市委书记任上，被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立案审查调查。从周江勇的案子来看，确实是反腐败永远在路上。周江勇作为在18大以后成长起来的高级干部，在各个不同的岗位上担任一把手的时间比较长之后，慢慢的就被权力腐蚀了，绝大部分金额是在18大以后收受的。浙江是市场经济活跃地区，部分领导干部存在搞一家两制的问题，周江勇就是属于这种情况。他和弟弟周建勇，一个从政，一个经商，利用公权力为弟弟经商提供帮助。他的弟弟周建勇是上海理工大学教师，却并不安于立德树人本职，内心羡慕商界成功人士的生活。2006年，他就兼职办起了一家化工企业，起步地点就选在了周江勇当时担任一把手的宁波市象山县，原因不言自明。想办公司，正因为有周江勇，他有这个权利嘛，我就找了周江勇。其实从这一天开始，就注定我要跟他发生关系了。弟弟要经商办企业，给他介绍家企业去合作嘛。就是因为我牵过那个线，然后就慢慢的，这是祸根了。象山县当时他县委书记啊，找了当地的民营企业出资金、土地、设备，他弟弟呢就出这个技术，所谓的技术。周江勇、周建勇兄弟攫取的第一桶金就建立在权钱交易的基础上。这家民营企业在周江勇授意下，和周建勇合作开办了宁波祥润石化科技有限公司。所谓合作，其实只是幌子。很快，祥润石化公司变成周建勇独立承包，但依然长期免费使用这家民营企业的土地、厂房和设备。通过免除租赁使用费的方式，多年来这家民营企业向周江勇兄弟输送利益达700多万元。与此对应，周江勇则利用职权为该公司在获取土地等方面提供帮助。这个租金一直没付过，
有这么关系在嘛，也就让我用了嘛。离开周家勇，他会吧？那就不会。周建勇经商办企业，其实既没有资金基础，也没有技术优势，更没有经营才能，但他却有恃无恐，一心认为能依靠哥哥做大做强。他继而又和同乡周文勇等人以合作名义开办了第二家企业永润石化科技有限公司，周建勇占股40%。实际上他应付的注册资金和增资款共计1400多万元，全是周文勇代他支付的。这些老板之所以愿意出巨资和周建勇合作，目的也是想攀上周江勇这个靠山。周建勇来找我，希望等于是我能够帮他付这笔款子，还给了我承诺，以后万一有什么事情，周建勇也会帮忙的，这样找一个靠山一样的，那我就答应周建勇了嘛。周江勇也的确不遗余力为弟弟的关联企业充当靠山，他不仅在企业经营方面提供帮助，甚至干预司法，帮助永润公司在环境污染案中逃避刑事处罚。2014年，永润公司为了节省成本，违规将炼油后的废渣交给没有资质的企业处理，实际就是运到山东倾倒在了农田里。山东警方正式立案，追溯源头，查到了永润公司。周江勇为了让弟弟的公司获得清处理，于是利用职务影响力抢夺案件管辖权，让宁波当地警方立案调查。也是利用我的权利帮了他，本身来处理好一点，不采取刑事措施，能够采取行政罚款啊等等形式解决，但最后能够把他大事化小，早点了解嘛。周建勇投身商海，也给了各路商人顺理成章令他围猎周江勇的机会。一家建筑公司老板史石红就是其中之一。周江勇的时候刚刚调到舟山当市长，年轻有为，我们呢也是想通过周江勇帮我们解决一些工作上的问题，他后续官干得更大，能帮我们承担一些工程项目。周建勇啊，经常也是跟我们说说大话，感觉他哥哥前途无量。史石红主动找关系结识了周建勇，周建勇也就通过哥哥帮史石红承揽工程，兄弟共同收受巨额贿赂，再投入家族企业作为资本。从2013年到2017年期间，周江勇先后在涉及舟山、温州的多个项目中，按照周建勇传达的请托，为史石红提供帮助。周建勇则先后8次以借款为名收受史石红所送的钱财，总计金额达9000多万元。以借款形式借的，但是没有借条。对我们来说呢，反正这个钱当好处费都给他了，关键还是周江勇，无非就是说我通过周建勇把这个钱给他们俩兄弟一个渠道而已，所以我其实是想给周江勇的。那周江勇能起什么作用？还不周江勇在办事情。他已经给我了9000多万，这个钱他也没叫我还过，实话讲我必须承认我也没想要还。最终所犯下的错误和罪行都因由我而起，没有我的权利，他什么都不是；没有我的前线，他什么也干不了。周江勇担任舟山市委书记已经是党的18大之后，他却自认为能通过设置防火墙来规避监督。在收受史石红贿赂的过程中，他本人和史石红从不接触，都是通过弟弟作为桥梁。史石红的公司也不是直接拿项目，而是先和周建勇找到一些大型央企国企，承诺帮他们找周江勇拿项目，事成后将部分工程交给史石红的公司做，
周江勇为一些大型央企国企拿工程也显得名正言顺。我弟弟来打的招呼也是央企国企顺理成章的，这么多的国企央企都在建，建了以后他再跟其他的企业去联系，从他那里央企国企那里边去分包啊转包啊这些，就他觉得自己是一个有个很好的幌子，我是推动经济发展，我是关心支持大企业，完了之后他实际上背地里他弟弟又在这里通过这种方式拿好处，所以他认为不容易暴露。进入数字经济时代，周建勇也希望搭上这班车。2017年，他在宁波和人合资创办优诚联合信息技术发展有限公司，对外宣称是一家聚焦地铁互联网加的高新科技公司。其实核心资源还是他哥哥周江勇的权力。通过周江勇打招呼，优诚联合与宁波地铁进行合作，第一笔业务就拿到了宁波地铁移动支付系统的统筹权。这是资源问题，技术也不那么难，移动支付就是外面买菜都已经能用了，帮助 PAP 这个是我打过招呼的，他之所以能拿就是因为我是领导干部。移动支付业务的统筹权才是最关键的，至于兼容的技术的方案呢，完全不是所谓的高新技术，如果没有他哥哥打招呼，他是绝对拿不到这个业务，他也不会享有这个统筹权。2017年2月，周江勇调任温州市委书记。2018年，周建勇通过他打招呼，优诚联合获得了温州地铁移动支付系统的部分项目。2019年，周江勇调任杭州市委书记。2019年11月，优诚联合公司又作为大股东投资创立了杭铁优诚科技有限公司，打算在杭州进一步拓展业务。在这个过程中，周建勇也热衷于结交各路老板，表面是推销高新科技概念，实际是兜售周江勇的权利。一些企业也希望通过周建勇绑定周江勇，于是就采取低值高投的方式，以明显不合理的高价购入周建勇公司的部分股权。周江勇则为这些企业在获取低价土地优惠政策等方面提供帮助。从公司来入股的角度上，高肯定是高的。当时我心里也有这样想，你们一定也知道我是周江勇的弟弟嘛，所以我开的价可想而知嘛，你们利用我，我不反过来再利用你们吗？你利用我，我利用你，利益输送背后的实质是权力与资本的交易。领导干部用公权谋私利，自然让干部群众反感。巡视和信访渠道都陆续收到了一些关于周江勇弟弟经商问题的反映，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由此展开核查。在严肃的审查调查面前，只要存在权钱交易行为，不管如何掩盖，实际都难以遮蔽。从我的这个案件来说，现在犯下了严重的错误和罪行，痛悔不已，这个是真的非常痛。周江勇出身农家，在组织的培养和自身的努力下，一步步成为副省级干部。本应珍惜难得的事业机遇、时代机遇，但遗憾的是，他却在职务提升过程中渐渐任性用权，背离了初心。担任杭州市委书记期间，周江勇曾在一次会议上公开说：“这是一个能干事的时代。”这是一座能干成事的城市，能够在这样的时代、这样的城市工作，是我们每个干部的无上光荣，也是对我们每个干部的重大考验。而他自己实际上却没能经受住考验。
公权力姓公，也必须为公。一些人手握公权力，却不用来为人民谋幸福，而是为自己谋私利，走上违法犯罪道路，不仅毁了自己的人生，也影响党和国家事业。中国共产党清醒地意识到，党全面领导、长期执政，面临的最大挑战就是对权力的监督，必须不断坚持和完善党和国家监督体系，探索出一条党长期执政条件下进行自我革命、实现自我进化的有效途径。深入推进国家监察体制改革，把监督对象从党员干部拓展到所有公职人员，体现的正是党中央加强对公权力全面监督的决心。2021年6月，一场司法拍卖引爆网络热议。当时，安徽省滁州市中级人民法院拍卖一桩贪污案件的涉案财物，其中有一张青眼白龙游戏卡，它是一款网络游戏的纪念品，没有任何实际功能，但因为全球限量发行500张，市场价约10多万元。没想到开拍才半小时，竞价就被抬到了8700万元。虽然这只是网友抱着凑热闹心态胡乱出价的结果，无人真的买单，导致流拍，但这张游戏卡和他曾经的主人张宇杰却由此吸引了社会高度关注。张宏卖的，当时我买的时候也是花了5万多嘛，小时候就关注这个东西，然后算是，哎，当时童心的一个念想嘛，就买回来了。张宇杰是安徽省滁州市不动产登记中心的一名工作人员，2020年3月被留职。他的具体工作是在政务服务中心大厅窗口接待市民，收取买房托管资金，填写托管协议，开具银行存款凭证和资金托管凭证。经调查，他在2016年到2019年3年多时间里，采取收款不入账、伪造收款事实等方式，陆续侵吞公款，竟达6900多万元。他感觉到呢，今天网络游戏，我买了一身装备啊，我很潇洒的在那上面打了一个什么什么一个通关，那我的人生价值就实现了，没有把工作，没有把为人民服务作为自己的理想。然后呢，又把它放在一个轻而易举可以得到钱财这样一个岗位上去，说不出问题那才怪。和传统腐败案件相比，这一案件的涉案财物显得很特别，有许多游戏装备。而他之所以产生侵吞公款的念头，就和玩网游有关。2016年的一天，一名买房人带着几万元现金来办理资金托管，由于按规定只能刷卡付款，张宇杰就先为他办理了手续，将现金存到自己卡里，打算第二天帮他刷卡支付。谁知当晚打游戏时，由于充值买装备，控制不住把这几万元全花光了。冲到卡显示余额不足了，刚开始是属于最害怕的一个时间，那我就慢慢攒一下，我先还，当时是这样想的。结果一直又没人发现，这个时候开始觉得一直没人发现，那我再弄一点应该也没事，就是后面就是真的就跟雪崩一样，根本停下来。让张宇杰欲罢不能的是充值后完全不一样的游戏体验。在网游世界里，只要肯花钱，就能成为攻无不克、战无不胜的强者。一直以来也没觉得自己比别人强过，自己比别人有能力或者厉害过。然后这个时候，一旦第一次出现了这么一个情绪之后，你就会发现，这感觉让人上瘾，现实中体验不到的一个虚荣心以及攀比心。
张宇杰靠不断充值买顶级装备，登上了一款网游某赛区的排行榜榜首。他沉醉于在虚拟世界里用金钱买到的成就感，继而发展到在现实世界里也用金钱来满足各种欲望。一个就是玩游戏嘛，这是一部分，然后更大的一部分基本花在了自己跟女朋友消费身上。开始消费之后，我发现是控制不住自己这个消费欲望，后面那个金额你都还不上了，这个时候破罐子破摔的心态就又出来了，就觉得反正没被发现，那就先这样吧。调查发现，张宇杰贪污的近7000万元到案发时几乎挥霍一空，花在游戏上的还是少数，大多数用在了各种高端消费上。他先后结交了3位女友，为他们购买各种奢侈品牌的服饰、手表、首饰，到各地旅游，一起体验各种奢华享受。海南一家酒店最贵的豪华海底套房10万元一晚，张宇杰和一名女友在这里就连住了4晚，他自然不会告诉女友钱到底是怎么来的。就是说我是从事房地产方面工作的，也不算说差了什么的，因为确实在房产方面工作很长一段时间。你看他白天在出租上班，他其实住在上海，每天晚上下班之后从出租坐高铁到上海租了一套房，租金是380一个月，早上再坐最早的一班高铁到出租来到单位上班。上海的这个整个繁华，他就不考虑这个单位这些事情，也不考虑贪污这个钱的事情。只要没钱花了，张宇杰就再次向公款伸手。3年中总计贪污公款400多次，他并非没有想过有一天会暴露，但却无法自控。心里面一直都是不安的，但是花钱的时候那个属于欲望嘛，就属于把不安给他压住了。经常性的梦见就是自己坐警车上，然后前面几个人盯着你，然后一醒来发现啊没什么事，继续用消费麻痹自闭。02号到129号。在今年查处的公职人员违纪违法案件中，财务人员是易发高发人群之一。他们虽然级别不高，但经手大额资金，如果自身又受到享乐主义、拜金主义等不良思想影响，就容易抵挡不住诱惑，引发违纪违法行为。这个时候，单位的管理责任就显得至关重要。如果监督制约到位，没有可乘之机，也能避免或减少问题的发生。但遗憾的是，在张宇杰案件中，单位的监督管理却层层失守，暴露出多方面的问题。暴露出来的相关人员失职渎职的问题，确实是令人触目惊心吧。如果有人给他拉一把，或者说有人发现过啊，哎，小张，你今天填的这个 POS 是怎么，这个小票是怎么回事啊，哪怕给他提一个醒，他可能后面就没有了。但是很遗憾，这些因素都没有出现。经调查，滁州市从市房产交易主管部门到不动产登记中心交易管理科都存在失职失责。按照滁州市2011年出台的相关制度，资金托管窗口必须岗位分设，一人收件，一人审核，一人办理凭证，相互监督。但不动产登记中心却从未按制度执行，从主要领导到科长，甚至没有一个人知道有这项制度。我不知道这个制度，后期查的时候查到过，但是这个相关东西从来呢在中心里边，在单位里边没有执行过。资金托管机构的职能是为二手房买卖双方提供一个中间的第三方资金托管平台，保障交易安全。买房人将房款交到资金托管机构，进入资金池，经审核交易手续完备，再从资金池放款到卖房人账户。
收款、审核、办理凭证，全是张宇杰一个人一条龙操作，给了他可乘之机。他的贪污手法其实极为简单。张宇杰整个贪污的手段，他就是用这个虚开这个凭证，这个钱实际上没有打到这个我们规定的二手房的这个池子里面，是打到他的账户上去了。由于滁州市每年二手房交易量不小，资金池里常年有进有出，张宇杰从中侵吞一部分，缺口不那么容易显现。但其实只要将进账和出账认真比对，并不难发现问题。这个漏洞说白了很好堵，其实只要你真的想对的话，基本就是不用半个小时你就对出来了。然而不论是科室会计还是各级负有管理职责的人员，都全无风险意识，麻痹大意，连基本的对账都没有认真做过。此外，按照制度，放款之前全套资料必须经房产交易管理科的副科长、科长、不动产登记中心分管副主任三级审核，三级签字，但实际也变成了只签字不审核。我们有核对进账那一块，也就是个形式上面看一下，还是工作的责任心。那个时候我们确实也没怎么太多想。不动产登记中心的副主任甚至就自己就主动讲，我不审，而且要求交易管理科的科长你也不要审了，也是他认为这种审核没有意义，自己就把规定给否定掉了，就因为你制度不执行啊，给张宇杰留了这么大的一个空子给他钻。案发后，滁州市监委在调查中发现，资金托管账户财务管理极其混乱，大量原始资金凭证、会计资料都已丢失，历史账目极不健全。一个管理大量资金的部门竟然是这种情况，令人震惊。早在2016年8月，国家住建部、发改委等七部委就联合发文，要求各地主管部门对二手房资金的监管情况、监管制度要进行检查评估。滁州市主管部门却只是下发文件，要求各单位自查，没有去把下属单位检查评估，账目不健全，或者岗位分设等制度执行又不到位。都没有及时发现，没有及时督促整改。这个如果按照要求去做，这个问题应该及时就暴露出来了，也不会至于这个造成这么大的问题。也正是因为看到了单位管理的极度缺失，张宇杰才敢于一再铤而走险。2019年，他打算结婚，便以女友名义购买了一套二手别墅，没交一分钱房款，利用职务之便虚开了一套资金托管手续，购房款就从资金池里支付了。随后他就从单位辞职了，幻想或许能就此逍遥法外。他没有想到，人算不如天算，竟然是因为新冠疫情的爆发，使得他的行为迅速暴露了出来。2020年3月份，像疫情最严重的时候，交易全部停止了。他本来那个资金池子是一边进一边出，疫情来的时候，只出不进了。只不过往然后不停的出到最后，然后银行讲你的账户没有钱了。目前就根据我们这所有的核查情况，资金池空了，却还有近7000万元待支付的资金缺口。经调查，很快就锁定了张宇杰。2020年11月，张宇杰被判处无期徒刑。联想一下自己，就是我信任别人，那么别人辜负我的时候，那种受伤感是什么样的？所以这个时候，我是意识到给老百姓啊，以及给政府的这个形象是带来了什么。恨自己嘛，为什么抵不住诱惑，也都是我的过错，挺对不起的。而需要深刻反思的绝不仅仅是他个人，被挥霍的巨额资金大部分难以追回，给国家造成巨大损失。调查认定，各级共19名党员领导干部、公职人员负有不同程度责任，都被追责问责。
其中交易管理科科长、副科长更是已构成玩忽职守罪，被判处有期徒刑。他个人付出了惨重的代价，组织上更是付出了惨重代价，这个损失是非常巨大的，教训非常惨痛。关于这个基层案件，就是问责案件的清楚，腐败问题不是朝夕形成，积浊扬清也绝非一日之功，只有坚持不懈、持之以恒，不断深化改革创新，强化党和国家自我监督，一体推进不敢腐、不能腐、不想腐，新的政治生态和社会生态才能渐渐培育养成。随着纪检监察体制改革向纵深推进，监督之网越织越密，惩腐之剑越磨越利。党的十九大以来，截至2021年10月，全国纪检监察机关共对205.6万名党员作出党纪处分，对54万名公职人员作出政务处分，其中移送司法机关公职人员5.6万人。反腐败高压态势下，腐败手段也在变异，隐蔽性进一步升级，为政风反腐工作带来新挑战。这些都考验着政风反腐工作的决心与意志，反腐败斗争不能退也无处可退，必须不断地、永远地吹冲锋号，坚定不移向纵深推进。有一些人心存侥幸，认为自己一些行为不会被发现，但事实上方式不管再怎么翻新，只要是腐败行为都逃不出恢恢法网。2020年3月，中央纪委国家监委宣布，海南省委原常委、海口市委原书记张琦严重违反党的多项纪律，构成严重职务违法，并涉嫌受贿犯罪，予以开除党籍和公职处分，移送司法机关。2020年12月，法院判处张琦无期徒刑。经查，他利用职权为他人在土地开发、项目承揽、工程推进等事项上提供帮助，受贿达1.07亿余元。张琦收受这些钱物时，就试图通过看似合法的手段和繁复的花样来逃避监管。我非常的后悔，我觉得在这一些问题上不能侥幸，我自己没想到我会落到这么一个下场。张琦是1988年在10万人才下海南的号召下辞去安徽老家的工作来海南发展的。当年20多岁的他也曾满怀激情，希望在这里干出一番事业。他从基层做起，几十年里一步步晋升，历任儋州、三亚、海口多地市委书记，却也在权力增长的过程中渐渐丢失了当年闯海南的初心。他的金额呢是1.07亿元，发生在他任省部级干部之后，就是2014年之后的，就是大约是1.01亿元。从他的从政经历来看，也曾经是一个有为青年，当了省部级干部以后大权在握，这个时候完完全全忘了我是谁，为了谁。党的十八大之后，张琦明知中央政风反腐的坚决态度，却克制不住权力套现的欲望，试图通过周密设计来规避监管。在权钱交易对象上，张琦专门筛选那些企业不太大、跟他交往时间长的老板，认为这样能降低风险。在权钱交易途径上，张琦受贿的1亿余元中，本人直接收受的不到200万元，其余都是通过妻子、儿子来收受的，而且拿经营投资当幌子。张琦的妻子钱玲早年就下海经商，党的十八大之后，中央明令禁止领导干部配偶、子女及其配偶在其管辖范围内经商办企业。
张琪安排妻子表面上和公司撇清关系，实际上藏身幕后控制。我让他不要办公室了，实际上他是转给别人，他还在操作。张琪的妻子钱琳啊，与张琪可以说是典型的前店后厂，为老板、开发商谋取利益之后，找合适的机会，把他的家人介绍给老板，然后老板也是心知肚明，给他进行利益输送。在权钱交易具体手段上，张琪则用各种貌似合法的外壳来包装。他担任三亚市委书记期间，启动一条主干道的景观提升工程，这个标的额数亿元的工程，中标企业董事长张海林正是和张琪有利益往来的关系户。一方面，张琪让妻子在炒股、理财等貌似合法经济行为包装下，从张海林的企业收受上千万元贿赂；另一方面，他则通过表面合规的招投标程序来掩盖收钱为张海林批项目的实质。我带他去做两项，一个东岸湿地公园，一个是这个路的改造。表面上是招投标的，实际上张海林有一次来找我老婆，要约我吃饭，来讲的这个事，我就跟他说：“你去找谁呀？招投标啊，走的形式嘛。”除了妻子，张琪还将儿子张岩也拉进了权钱交易之中。张岩早年留学加拿大，2012年张琪出国参加了儿子大学毕业典礼，并让儿子首次收受了陪同前往的一名老板送上的生活费。我对家里管得很少啊，特别是对我那孩子有一愧疚心理，我就说得帮他一下。跟我一块出访的一个老板就主动提出来说给他10万加元，我当时还自欺欺人地说，跟儿子说你将来还给他，工作了以后还给他。这个老板当着他的面给了他儿子是10万加币，在他儿子在的心目中的形象啊，你是这个公职人员，应该和这个老板呢保持这种亲情的这个政商关系，那他自己用自己的行动，实际上就破碎了儿子对他的这种期望。在儿子大学毕业走向社会的十字路口，张琪用自己的示范给儿子上了人生第一堂贪腐课，也由此将儿子带上了一条违纪违法的不归路。张岩回国后提出想做生意，张琪就介绍各路老板给他认识，并再次向老板借款给儿子作为本钱。海南建丰铝业开发公司实际控制人罗海强就借给了张岩3000万元。作为回报，张琪为罗海强的企业在推进征地拆迁上提供帮助。这些所谓的借款自然都没有还。张岩很快就习惯了倚仗父亲不劳而获，也开始主动向老板索要。他往返于中国、加拿大之间，过着奢侈享乐的生活。妻子也好，儿子也好，始作俑者都是我，管家自家的失败吧，也是失教。他儿子也是有样学样啊，在加拿大就是生活期间呢、给老板索要钱财，要几十万加币购买这个豪车啊，没几天呢这个车撞了，又去给人家要10几万加币去修车。张琪还让海南恒瑞实业开发有限公司老板陈学辉出资，在海口和深圳为儿子购买了2套房产。深圳的这套海景房购买价格就达到3500万元。张琪则利用职权帮陈学辉的公司在承揽项目、解决土地纠纷等方面提供帮助。为了掩人耳目，房产一直放在陈学辉公司名下，不办理过户。2019年，张琪感到组织在调查自己，又安排陈学辉多方进行掩盖。
这个房产的钥匙是掌握在儿子手里面嘛，啊，他为了这个躲避调查，就把这个这个门锁啊，就让这个陈学辉换掉了。另一方面呢，要求陈学辉呢，要求呢把这个房子呢重新装修，安排陈学辉的下属啊住进去，啊，这样的话就证实了他们这个房子不是他的。张琦和一些老板长期结成深度利益捆绑关系，形成共辅圈。他并不急于在当下兑现全部利益，而是精心布局，为自己退休后的生活乃至为自己的下一代做长远打算。他说老板的钱呢，放在他口袋里和放在我口袋里是一样的啊，那就是我花钱的时候不缺钱就可以嘛，等我将来退下来之后，我相信他们还会认可我的。张琦啊，还是利用手中的这个权力啊，为他这个第二代的这个谋取呢这个人大代表政协委员的身份，实际上是为他儿子将来的发展铺路搭桥，更好的密切他儿子和这些老板和老板的这个二代之间的这个关系。他的目的是为了权力和财富继续在这个二代之间的这个传承。利益共同体的定律从来就是一荣俱荣，一损俱损。2019年，和张琦关系密切的一名老板被留置，张琦预感到可能会牵出自己，开始想方设法对抗组织调查。他得知情况以后，第二天就安排，他的儿子、儿媳出逃加拿大，还企图呢切割他和钱玲之间的关系，就是保自己给多名与他有不正当经济往来的这个私营企业主联系，要求这些人出境躲避。种种徒劳之举都无法改写结局。2019年9月，张琦被立案审查调查，并采取留置措施。由于他儿子涉案金额巨大，中国向全球发出了红色通缉令，张琦这才深感后悔。我特别后悔这件事，也是希望对我儿子说呢，现在还年轻，不要自暴自弃，能尽快的回国来投案自首。他到后期呢，实际上非常后悔啊，把让儿子出逃。他是希望呢，在他接受审查期间呢，能够把儿子劝回来。他给他儿子发了几十条微信，但他和儿子呢始终没有回，他感到是比较伤心。张岩至今背负红通，在海外东躲西藏。在张琦授意下外逃的多名老板，却很快认清了形势，纷纷主动回国配合调查。当权钱交易一笔笔被查清，张琦才反思自己给妻子儿子带来的究竟是什么，自己的父母又是如何要求自己的。对不起我93岁的老父亲和87岁的老母亲，我妈妈特别讲不能拿人家钱，不能要人家钱，不能要人家东西。有一次我老婆去一个商场买东西，拿着那购物卡，我妈妈，她陪我妈妈一块购物嘛。我妈妈看到以后就问她这购物卡哪里来的，我老婆说人家送的，我妈妈当时拧头就走，让退回去。别人的东西不能拿，这是最简单的做人道理。然而，当张琦深陷贪欲之中，忙于设计各种复杂的贪腐手段，却恰恰忘了这最简单的道理。是我毁了这个家庭嘛？本来是一个上有老下有小，一个美满的四代同堂的家庭，现在支离破碎。作为一个男人，对吧？叫忠孝嘛。我现在不仅不能为国家尽忠，而且成了国家的罪人。那尽孝呢，也尽不了。反腐败斗争取得压倒性胜利并全面巩固，但形势依然严峻复杂。
这是党中央从政治大局和工作全局高度做出的重大判断。全面从严治党永远在路上，绝不能滋生已经严到位、严到底的情绪。反腐败斗争必须一刻也不放松抓，持之以恒抓。中国共产党的性质决定了党与腐败水火不容，坚决防治腐败是党自我革命必须长期抓好的重大政治任务。十九届六中全会通过了中共中央关于党的百年奋斗重大成就和历史经验的决议。决议指出，勇于自我革命是中国共产党区别于其他政党的显著标志。党的伟大不在于不犯错误，而在于从不讳疾忌医，积极开展批评和自我批评，敢于直面问题，勇于自我革命。我们党代表中国最广大人民根本利益，没有任何自己特殊的利益，这是敢于自我革命的勇气之源，底气所在。过去一百年，党向人民、向历史交出了一份优异的答卷。现在，党团结带领中国人民又踏上了实现第二个百年奋斗目标新的赶考之路。在新征程上，我们党也必须永葆自我革命精神，坚持全面从严治党永远在路上，坚定不移推进反腐败斗争，以新时代党的伟大自我革命引领新的伟大社会革命，和十四亿人民一起不惧一切风险和挑战，在通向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道路上坚定前行。